这个冬天的孩子真的很辛苦，气温转冷之后，流感病毒、肺炎支原体、荷包病毒就开始肆虐了。尤其近期甲流又来势汹汹，那孩子感染之后，高峰期高热，平台期咳嗽有痰，反反复复，晨起咳，晚上咳，一躺下就咳个不停，有点痰，但是就是咳不出来，又咽不下去，家长只能干着急。其实甲流在中医看的就是外感热病，这种肺热引起的咳嗽咳痰，可以用猴藻除痰散来治疗。纯中药很温和，成分里面还有党参、茯苓、知半夏、炙甘草、白术、枇杷，还有陈皮、猴子藻以及其他中药材，能止咳除痰的同时，还能健肺健脾胃。3个月起的婴幼儿就可以服用。那如果是干咳没什么痰，那可以喝点蜂蜜水直接吃更好。指南里面就指出，喝蜂蜜与右美沙芬镇咳药效果相当，具体服用的剂量，美国儿科协会有个推荐指示，可以看这个表格。最后提醒大家，如果孩子咳嗽还伴有喘息、胸痛、憋气、呼吸困难，或者出现犬吠样咳嗽，或者说咱们这个咳嗽越来越厉害，超过10天以上都不缓解，或者咳嗽伴有发热3天以上都不见好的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